好，我是 Cici， 欢迎大家来到我们24年的全新的阅读 Reading Series Blanks 赚点空打卡团哈。那我们每一周的内容呢，主要分成两个部分。第一个部分呢，就是每一周的新的知识点拓展，你在 PTE 阅读乃至你后期要去做其他的一些英语学习的话，那都是非常的重要的。第二部分呢，就是以目标题还有讲解为主。当然呢，我们在讲解的过程当中呢，肯定会和知识点进行一个结合。结束了之后呢，我会给大家留作业，那么作业在我们的网盘里面啊，大家可以自行的去进行下载，好吗？好，那么如果你现在还不在我们的打卡群里面，一定要记得添加我们的课程顾问，加入到我们的打卡群当中，更好的能够和我们整个的打卡团进行互动啊。好，那我们就开始本周的内容。同样的呢，我们先来进行知识点的一个讲解啊。这一周我们特别 focus 在跟大家讲解，就是 reading 拖拽填空啊 fill in the blanks， 是它到底考什么？因为我其实总是在教学当中告诉大家，其实它比下拉菜单要稍微简单一点。第二，它简单并不代表它没有考点，所以我们更重要的是抓住它的考点进行学习，那这样更有针对性啊。好，现在我们能看到 PPT 上面呢，要跟大家展示的是第一块，我们来看一下它是怎么去设置考点的。首先，英语语法里面呢，它被分为整个的三大类。第一大类呢，我们能够看到的就是这个部分啊，语法的部分。那么词法的部分，顾名思义，它主要就是 focus 在单词本身上。第二部分就是句法了。那么句法的这一块，它涉及到这个句子有哪些成分啊？这个在我们 reading 下拉菜单填空打卡团里面的视频里面讲的非常清楚，所以我也建议没有看过同学一定要再回去回看一下啊。好，在句法这个过程当中呢，它就涉及到了由单词组成句子这样。其实很多同学可能看完了词法和句法之后呢，他就会觉得，哎，老师，那这样不就结束了吗？那么我们看的文章不就最后是由一个两个句子结合起来的吗？为什么还有第三个？什么叫单词短语和从句呢？那么如果你只知道了简单的单词，也就是主谓宾这样的句型，那按照这个单词做一个成分的话，这个句子就会短的可怜，对不对？比如说 I like cats 就结束了。那么 I 是一个单词，like 是一个单词， cats 是一个单词，就结束了，我喜欢猫。但是事实上不是这样子的，而是每一个成分它都可以变得很长。比如说这个 I like cats， 它可不可以是一个短语呢？它当然可以是一个短语，比如说 many of my friends 啊，那我的很多朋友喜欢 cats， like cats。 那么这个时候你就会发现这个句子就变长了，对不对？所以呢，第三个部分把单词再拓展变成短语和从句，再和这个句法结合，就变成了我们所熟知的复合句了啊。其实英语的语法应该要从这三个维度去看，我们再从每一个维度里面再去进行一个展开，它到底和下拉菜单和拖拽填空这两个阅读里面的老大难有什么关系。那我相信很多同学就应该已经感觉到了，下拉菜单填空它更加 focus 在单词短语和从句这一块，而拖拽填空更多的是词法和句法之间的一个结合啊。大家能明白为什么我之前讲拖拽填空可能要更加简单一点点啊，在题型的角度上，因为首先你在接触一门陌生的语言的时候，你肯定认为越少越轻量越短它肯定来得更容易一些，所以它本身就会短一些，学习的东西会少一些。那么第二个呢，我们来看一下 reading fill in the blank 这个题目，它总共在官方给的它其实是80-100个词，可以站在这个题型设置的角度上呢，它又简单了一点，对不对？因为它短啊。好，所以从这两个角度上来说呢，我们都应该要更加信心满满一些，因为我们现在呢把它展开来看一看啊。我们可以把这个图截下来，包括这个图的原版的 PDF 我也放在网盘里面了，随时欢迎大家去下载啊，都是免费获取的。好，我们就来重点看一下词法。那么词法呢，我们有两个内容，第一个内容呢叫词类，词类呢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为什么？因为在阅读下来reading fill in the blanks 就是拖拽填空里面，你要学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准确去判断词类，并且呢很难的一个点就是它词类并不是固定的，并不是说一个单词就一定只是一个词类啊。比如说头 head 头这个单词，大部分同学第一反应就是认为它一定是个名词，那么在你自己做题的思路当中，你首先就错了，第一步就错了，那么后面也很难再对了，对不对？这就是属于我们知识局限性导致你完全没有办法做对这道题，所以它就完全可以做动词啊，可以做动词。比如说 I headed you home， 就是我昨天去过你家了，那么 I'm heading you home， 我现在要去你家，那它是完全可以做动词的。所以大家一定要在这一方面，在讲词类的时候不要轻视它。所以词类的本身并不难，而是你在针对每一个单词的时候准确把握住它们所有的词性，
然后再进行判断是比较难的啊。第二个呢，稍微要是复杂了一点点，很多同学就看不出来这个单词，就比较长或者是比较复杂的这种单词，他就根本看不出来这个单词是名词还是形容词了。构词法呢还有一个很好很好的点，就是你学了后面会爆发式增长你的词汇量，因为你知道单词是怎么构成的，你学一个单词，你通过它的转换，通过它的派生，通过它的合成，你可以突然就会十几个跟它相关的单词啊。好，再涉及到就是我们句法的部分。句法这个部分呢，其实我在出差拉菜单填空的时候已经跟大家讲到了，就是简单句、并列句和复合句。这场负责人在下面再给大家把这个 link 再放一下啊。但是我们当时在讲的时候其实没有很重点的去跟大家讲句子成分。那么句子成分它就有一个问题，大家有想过吗？你知道这个主谓宾，但是你能不能准确的说出主语啊？大家可以在公屏上打一下，可以由什么样的词类来做主语啊？比如说我们是用名词可以做主语吗？代词可以做主语吗？数词可以做主语吗？好，你要想为什么我们要在拖拽填空当中讲这个问题，因为首先你看到的是一个句子，它在主语那个位置挖了一个空，然后需要你在下面进行一个选择。那么这个时候第一件事情，你是不是就要上来判断这个空大概是什么词性。那我问大家，谓语可以做主语吗？那么如果你的答案是不行的话呢，那么这里你的判断就有一个比较简单的做法，就是你把下面你觉得做谓语的词全部都排除掉，这个时候你再来进行选择。所以你的知识储备直接决定了你的做题思路，但是很多同学都不能准确的去判断说到底什么可以做主语啊。那么我们再严谨一点去说啊，除了谓语动词都是可以做主语的啊。好，所以我们现在再回到整个英语语法的一个大的知识板块，这是我们知识困难点第一个我要跟大家讲的很重要的内容啊。好，那么我们今天要去讲到哪里呢？我们今天要在构词法里面去跟大家讲到转化，要讲完，看时间情况，我们再看一下要不要把派生讲完，好吗？好，那么我们现在就讲到构词法啊。那么构词法呢，这个地方我们一共有三个主流的，大家一定要掌握的是这三个主流的转化。好，那我们重点就给大家今天先来讲一下转化这个部分啊。好，所以我们现在来看到的是转化的部分啊，这个地方会极大的扩展你的一个知识点，并且让你在做拖拽填空的时候再也不会比较盲目或者是比较单一的去排除某个选项。你首先要有一个观念，就是一个单词它有很多词类的可能啊。好，那么我们来首先来看一下一种最常见的情况，就是动词它有可能在一个句子当中转换成名词。那么首先我们要注意啊，它不可能同时又是动词又是名词，但是一种情况就是动词转名词，如果在意思不变的情况下，大家可以看一下这几个单词啊。他说 let me have a try， 那么这个 try 它就是明显我们知道看到这个词的时候你第一反应就是 try 嘛，尝试嘛，它肯定是动词。但是在这里 a try 它让我试一试， have a try 它就变成了名词。同样的道理， we stopped there for a swim 啊，它这里 a swim 也是一个名词啊。 can I have a read of your paper， read 99%的同学都会觉得 read 是一个动词，但是在这里的话我能读一下你的这个文章吗？好，所以这个 read 在这里 a read 就变成了一个名词。那么我们换一个角度思考，也就是说如果这三句话都变成了你的拖拽填空的句子，它把 try、 swim 和 read 全部都化成一个杠，把它拿掉化成一个杠，上面放一大堆单词，那你是不是第一反应就是 a 什么 of 什么，你就觉得这个地方肯定是一个名词。那么这个时候你一定要想到 try、 swim 和 read 这三个看似动词的单词也极有可能是名词。 OK， 好，这是我们要去做到的一点了啊，这是第一个知识点，你记住吗？好，那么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还有的单词呢，它可能意思都改变了，改变的时候呢就很容易判让大家误判这个句子的意思啊。那比如说我们来看一下第一句话，他说还是动词转名词哦，他说 they have the same build。 好， build 这个单词大家都知道它作为动词的时候是建造啊，建造的意思，但是在这里 they have the same build， 他们有同样的建造是这个意思吗？不是的， build 通常是指身形啊，你的 body build 有这个词啊，就是一个名词词组 body build， 就是说你的身材啊，而且它更加强调你整体的一个身形啊。好，所以的意思是说他们两个人差不多身形，差不多的啊。好，再看第二个， the catch on the door is broken， 这个 catch 你是怎么去抓住这个门呢？肯定不是，所以它是门把手的意思啊。好， it was a clever move 啊，这是一个很聪明的举动啊，一个很聪明的举动，就对你的一个办法一个举措，所有的这一些的例子我都给大家整理好了。比如说你掌握了 build 这个词，你真的掌握了吗？其实它有两个意思，那么这样我们单词量就一分二了。所以这样也是学了构词法的一个好处，就是你学了一个单词，其实你学了两个，学了五个，学了十个，那是非常好的。好，所以这是我们转化里面大家要知道的动词转名词。OK， 好，那么动词转名词比较常见的这个词表呢，我给大家列在这里啊，大家可以到时候去下载 PDF 版本的就可以了，或者你现在截图也是可以的啊。好，
这个部分结束了之后呢，我们就会发现既然动词可以转名词，那可不可以倒过来呢？当然名词也是可以转换动词的，只是它相对来说要稍微少一点点啊。我们来看一下一些例句。好，一般来说有两种情况是最常见的，一种是部分表示物体的一些名词它是可以转动词的啊。好，比如说 book 这个单词，你第一次看的时候，尤其是如果在拖拽填空里面你看到了一个词叫 books，你的第一反应肯定认为它是名词表示书本的复数，但是不要排除它可能是一个第三人称单数表示预定的意思啊。好，所以这就是我们平时的知识量储备直接导致你做题思路的一个转变啊。 She had booked 3 seats on the plane， 没问题吧，她预定了三个飞机上的座位啊。 He seated us in the front row。 好，来我们看一下这个 seated 表示的意思，就是他给我们安排了前排的座位啊，是这样的意思。好，这后面这个几个就比较其实也很常用。 He pinned the notice on the board， 就是 pin 本身是指钉子的意思，但是如果说用作动词的话它就有固定的意思。那无论用什么东西固定都是可以的，不是说一定你脑子里面就用钉子钉上去固定住就可以。包括如果你们平时用一些英文软件任何东西固定在某个地方，它都用 pin 那个单词，其实是个动词。好，来看下面这个 The expedition will map the South Pole。 我记得很清楚 reward paragraph 里面有一个词就是 map， 很重要，其实就说描绘啊，它会把整个南极都描绘出来啊，这整个探险队会把整个南极描绘出来啊，所以它有map 作为名词的意思，但是它也有做动词的意思。所以很多很多时候有的同学甚至连这个句子都看不懂，因为他不理解 map 怎么可以做动词。其实这是最基本语法里面的，你要记住啊，最基本的就是语法里面关于词法里面的构词法里面的画这个知识点。但没有关系啊，希望我们能在这里学到很多。 OK， 即便是你知道了这个规律，即便是还有些单词你是没有学到的，后面你也知道存在这种可能性，再学也就是个积累的问题了啊，底层逻辑你是知道的。好，来到了我刚刚跟大家举的例子啊，就表示身体部位的名词转动词也是非常常见的。 His name headed the list， 他的名字遥遥领先在这个名单上面，在这个名单的前端。 He handed the glass to grandpa， 他把这个瓶子递给爷爷了。 Many of his friends backed his plan， 这个 backed 本来是指背的意思，但是它也有支持的意思，就跟 supported 一样啊。好，只不过是相对来讲大家可能也注意到了，可能相对来说会有更加正式和精准的同义的动词去表达，但是这种用法你也要会，因为我觉得 PT 的阅读里面它有两种文体是比较常见的，有一种非常学术的那种啊，像 report 或者是 journal 啊，甚至像 essay 啊这样的表达，但是其实还有一种是比较日常的那种记叙文或者是小说那种感觉的，我相信考过试的同学也是能够感觉得出来。而那种小说类的呢，其实就跟 native speaker 自己本身的语言习惯很相关了，我们也必须要掌握这一类，那么有的时候他可能就会喜欢用这样子的啊名词转动词的这种用法。 OK， 所以这两种呢我觉得都是比较常见的，大家一定要能够掌握到啊。好，名词转动词，动词转名词我们解释完了之后呢，就还有一些比较少见的，但是我们也给大家挨个的看一下。比如说第一个形容词转化动词啊，这个很多同学都会觉得很奇怪，怎么形容词可以转化动词，但我举例子你就会觉得很常见了啊。比如说 slow 就是指慢慢的嘛，你看大家 he slowed down at the crossroads 啊，这个是不是哎，就觉得没有那么怪了哈。再看这个 Please warm up the dishes 啊，把菜热一下。那 warm 本身它也是一个形容词，表示暖和的，那么热一下 warm up 啊。 We must lower our expense 啊，那你看前面两个呢它都是加了介宾短语作为它的宾语，而后面这个呢直接就是加了一个及物动词 lower， 它就是直接变成一个动词，我们要降低我们的 expense 啊。好，所以如果你在一个拖拽填空里面看到 lower 这个单词的时候，你会怎么想呢？你会觉得它是比较低的，还是说它也有可能是一个动词呢？对不对？好，所以你只有你的知识储备能够让你完整的知道它既有可能是一个比较级的形容词，也有可能是一个动词。在这种情况下你做拖拽填空的正确率才会大大增加，而且你要知道拖拽填空它是互相影响的，如果你占了一个坑，你另外一个坑就有可能直接跟着一起做，所以这个也是蛮重要的啊。所以我们一定要随时有这样的一个思路在里面。 OK， 那么这是比较少见的一些啊，后面呢就是一些读法和用法了，那这里我们就不去过多的跟大家进行讲解，因为这在做阅读的时候它的用法并不高，但是如果涉及到其他比如说听力或者口语的时候大家就要注意了，因为像 read aloud 呀，还有 repeat sentence 啊，还有你听到 fill in the blanks 或者是 write from dictation 或者是 SST 的时候，如果你更加熟悉的话，你会知道它动词的用法和名词的用法在读音上也有明显的区别啊。好，那这些表呢都有更完整的版本，大家自行去进行下载，我们就简单的可以去举一些例子啊，比如说 export 出口， export 出口是商品，所以一般情况下是这样的，如果是动词了
它的重音就在后面，如果是名词的话，它的重音就会在前面啊，这是一个规律。好，所以比如说啊 escort，sorry， 我第一遍没有读得特别清楚啊，所以大家可以自己感受一下。你看，看到这个也很常用，看到没有 ？permit 啊，所以我们自己去感受一下，同样的单词做动词做名词的时候，一个读音的变化。OK， 好，跨的部分呢就给大家讲完了。那我们之前储备后面，但凡碰到这样子，我一定会给大家讲到 ，which 我们是肯定会碰到的。所以如果有些同学总会想说，老师我到底是哪里导致我 fill in the blanks 做的不好？为什么我一做就错？那你要考虑刚刚我们讲的转换的这个点，是不是你完全就这单词的词性上来就判断错误，或者是判断狭隘了？就你只认为它是某一个技能，那么这样的话呢，我们获得这个知识点，你会解锁一个新的技能，好吗？好，希望我们今天的知识点拓展呢，对大家来说是非常非常有帮助的。好，那么由于时间的关系呢，我们会把派生和其他的构词法呢留到 week two 再去跟大家进行讲解，并且我们会更多的进行一个实战。那么我们今天呢就结束我们的知识点拓展的内容，希望大家能够掌握第一，我们语法的一个整体的一个结构，我们词法句法，然后涉及到单词短语从句。第二个呢就是这个完整的，就是词法里面讲什么，句法里面讲什么，单词短语和从句讲什么，以及这三个重要的观点之重要的知识点之间，他们是如何互相运用和影响的。希望大家能够首先先理解吧，也不用强行记忆，先理解。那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今天讲到的整个的构词法当中这个转化的一个用法啊，大家立刻可以在做题的时候去感受一下，就是自己的思路有没有变得更加严谨一些。好，那么我们接下来就给大家去进行题目的讲解。22530这道题，那么我们还是老样子，大家自行暂停一下视频，然后去做一下这道题。好，不要忘了我们在考试上的时候呢，这道题大概能够用到 1.5 分钟左右完成是比较好的。好，那么大家自行暂停一下视频。好了，那么我们来把这道题进行一个讲解。那呢，由于我们是第一次提 fill in the blanks， 那么我们在做这道题之前呢，我先给大家讲一下我们推荐的一个做题顺序和一个做题技巧，那么把它写在这个旁边，那么大家可以记一下笔记。那首先呢，第一个，因为 reading fill in the blanks 的文本较短，所以我们挺沙拉菜单填空里的时候呢，我们可能会推荐大家去跳读或者是重点先读空所在的句子。但是这一种文章一般来说可能80字到100字左右的话，我们就直接读全文就可以了。一般来说呢，可能3到4个长句子，就是这样了。好，第二个呢，就是我们一定要先去不肯定也是先去要关注空的。但是在关注空的时候呢，我们脑子里面一定要做的一件事情呢是啊，这个排除它其实是一个双向的嘛，那你也可以，有的同学喜欢去做排除，那么当然也有同学可能直接就去找他判定了的选项，比如说我可能认为这个地方是一个形容词或者是一个动词，那我就只去看形容词和动词，这个逻辑是一样的，或者是你排除其他的词，就是名词等等这些的。好，然后呢，第三点，你在阅读全文的时候，其实你已经有了一个大致的概念，然后你在看到这个空的时候，你再判断它的词性，对吧？那么最后呢，就是我们去结合文意备选项量的事情了，再选择。那么结合文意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肯定你对于这句话是怎么理解的，或者对于这篇文章是怎么理解的。那备选项呢，又在你心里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单词的意思，然后放到这个句子里是什么意思。那么这里我要强调一下，结合文意和备选项呢，你要去做的肯定不是特别细致或者是专业的逐字翻译，即便我们在最后会给到大家翻译，但是我觉得大家在做题的时候呢，也不用特别去苛求自己要做到那一步。那关键是你内心能够理解，并且这个意思在中文里是自洽的，不要就是囫囵吞枣，或者是你甚至都觉得这个意思通，那然后这个题你就这样做过去了，这样肯定也是不行的。所以然后中文在你脑海里面是自洽的，甚至如果基础好一点的同学，你可能都不需要把它去这里转换成中文，就不需要这一步，那么你觉得英文你也是能理解的，就足够可以做好这一道题了，好吗？好，所以里面呢，大家不要去过于的依赖一些所谓的技巧或者是什么1234步这样去套，那其实整体这个1234我个人觉得它没有什么特别强的地方，基本上是一个就是很自然的做题逻辑，更多的呢是你在每个步骤当中都要做的稳妥，然后通过大量的练习在考场上的时候能够把这个速度拉快一点啊，大概是这样。好，那么这个地方希望大家已经记了笔记了，那我们就来逐句的去进行一个分析。首先简单的来看的话呢，这一道题一共是有4个空，那么大家注意啊，一般来说单词备选项呢会给到空的备，那么也就是说你可能会面对的7、8、9个备选项都是有可能的。好，那么还有一个点呢，就是如果你选错了一个选项的话，那么它可能会导致你错选其他的选项，所以呢永远不要把，然后除非你特别肯定把这个选项定死，有可能在你做到后面的时候发现可能第一个选项是你后面空的答案，或者是你第一个选项做错了，也要稍微灵活的去进行一下删改啊。
好，我们来分开每一个句子去看一下，那么我们就来实践我们刚刚讲的第一二三步啊。好，第一步呢，记得我们要做什么事情呢，就是直接推荐阅读全文。那么在阅读全文的同时，碰到每个空的时候要记得判断词性，然后你可以排除，或者是你直接把你觉得正确的词性囊括进来。好，那么最后呢，我们再在前两步的基础上确定正确答案啊。好，那么我们来看一下这道题啊。Thus, the environmental policy does not contribute to the profitability in any real sense at all. 那注意一下啊，既然上来读句子了，就一定要记得划分句子成分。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句子成分这样， thus 是一个连词，对不对？表示因此 the environmental policy 在这里是它的主语啊。我们进行一个练习啊， does not contribute 啊，就是它不会贡献给什么呢？ to the profitability 啊，就不会给公司的这个环保的政策不会给公司的利润进行任何的贡献。 in any real sense at all表示的是一个状语，对吧？就是在真实的情况下好，所以连起来我觉得这句话的影响应该是不会有理解应该是不会有任何问题的。那么我们要注意它是首句，它会引导你整个这一道题后面的一个思路，所以这一道题想表达的状态就是说本质上来说他认为环保的政策并不会给公司的盈利做任何的贡献。 OK， 好，来我们来看一下接下来呢，就是你要面对空的位置了。 In practice 事实情况下 It is companies that are 这里是一个定语啊。那么定语呢，他说 are well organized and 什么样的，那么把它倒过来去翻译它就是管理的非常好的 and 怎么样的公司。好，没有看完这句话，所以你可能理解有点吃力，我们把它看完。 and that are already comfortably profitable 就是已经在很好的一个盈利状态下了啊。所以在这里我不知道大家能不能已经可以判断出来，这个绿色的空应该是和 well organized 这个单词并列做一个形容词来修饰这个 company， 并且呢它要和 well organized 和 profitable 这几个比较正向的单词意义是差不多相同的。所以在这里呢，我们去看看有哪一些词是可以做选择的你可以看到有哪些词是比较好的 positive 的形容词。好，所以在这里呢，我们来给它写上就你自己平时练习的时候这个思路一定是要清晰的。好，首先是形容词，那么我们看到了有 efficient 可能呢你可以看到有practical 对吧， unfinished 你肯定是不考虑的因为 practical 呢我们通常也可以把它当做是一个比较 positive 的单词，因为它有实际的很实际的这样的一个意思。好，那么我们再连起来看一下，就进行到我们的第三步。你既然已经把可能的单词放到这里，我们整体的意思再理解一下。他说只有那些管理的很好的并且很怎么样的公司 and already comfortably profitable 那么你可以自己想一想这两个单词哪个更合适，对吧？好，那么我们把这句话看完他说 at have time to and police environmental policies， 这里就完全用到了我们前面知识点讲到的一个点，就是这个 police 在这里 A and B， 首先这两个是同样的词性， police 大家都知道它是名词，但是在这里它做的是动词，它就是我们讲的构词法里面转化的那一类，就是名词转动词，并且它的意思也发生了改变。 police environmental policies 是指检查巡查巡视就是审查的意思，审查自己这一套管理的政策。 OK， 好，所以这里呢毫无疑问它肯定是一个动词，对吧？并且呢你这个动词呢还要和后面的审查有一定的关联那么比如说这里有几个动词，而且是动词原形比如说这里有 establish concern 和 practice， 对吧？这几个单词好，所以这几个呢你也可以最后想一想，他说只有非常好的公司才有时间去干什么和检查自己的 environmental policies 好，那么到底是建立还是这个关心关注还是说这个实践并且审查好，所以其实这几个单词我个人觉得看起来好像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么我们最终呢就来看一下不行啊， practice 在这里呢它是不能够做动词的，这个 practice 是可以做动词的好，所以我们把它排除掉 OK，
好，最后就是它到底是建立呢还是关注然后再 police the environmental policies 啊，这个大家可以去考虑考虑。好，我们来把这句话看完，虽然这句话没有空让填，但是它会承接我们这么整篇文章的一个意思啊。他说 however if profitable companies are the ones most likely to establish 他说有最大的可能去建立 environmental best practice 啊，叫最佳环保政策啊。 This is confusing cause with effect. 来，我们注意一下这个表达叫 confusing something with something， 那么就把什么什么东西给搞混淆了啊。它就 cause and effect 就是因和果，那它的意思就是说那这样就把因果给倒置了，我们说的本末倒置啊。 It is not that the environmental best 什么 causes profitability， 他说不是什么而是什么，所以我们注意一下这个句子的表达。 It is not that， 我们把它这样子去划分一下 but that 不是什么而是什么，这样的一个表达啊，后面都是句子了。 It is not that environmental best， 这个地方已经有 causes profitability 了，所以它这里是谓语动词，这里是它的宾语，所以这个整个的 environmental best 什么它应该是一个名词。好，而且这三个单词加起来要是个名词词组，所以眼睛尖的同学应该已经看见它其实就是这个啊。所以在这个位置的时候你可以选 practice 啊，我觉得应该是一个算是一个送分题对吧。有同学说老师真的考试的时候会这样吗？真的会这样，真的会这样，有的时候你上下文找一找可能真的就会碰到他已经给出答案过的这种句子的啊。 causes profitability but that 不是啊说让你让有这个环保的最佳的环保政策才导致你盈利，而是你已经在一个非常好的盈利状态下才会允许啊，才会使得你能够being profitable，这个是主语对不对？ allows for 一般后面是 something， allows for something 啊，那不是名词也得是做名词的一个状态， for the environment 啊。好，怎么着呢对吧？ allows for 什么？ for the environment 啊。好，所以那么这个地方我们可以看到它肯定是指对于环境的一种关注或者是关心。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其实在这里呢基本上就是只有 concern 和 practice 这两个词是既可以做动词也可以做名词的，所以在这个地方呢我们已经把 practice 填上去了对吧。好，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可能就是也把这两个考虑进来吧。好，那么现在就出现了这样一个状况，因为大家都知道拖拽填空你是每个空只能填一个的，所以我们就会发现这里有几个交叉的地方对吧。好，那么首先我们要去排除什么呢？这个地方你一定要排除 practice， 因为在这里你最确定这个地方是要填 practice 的，所以你把它排除掉，所以这里你只能选 allows for concern for the environment， 就是关注环境的这个意思，所以这里你就可以把这个 concern 排除掉了对不对。establish 啊，所以整个你可能最后再来检查的时候你会由于一个空再去推导其他的空，而不是你首先先把所有的坑位都百分之百占了，这样会导致你后面的判断会有一些些的问题啊。好，来我们这个地方也是，那么有些同学可能在想说为什么不是 allows for practice for the environment 啊，首先一个是它已经占掉了对吧。好，另外一个呢就是这个就删掉吧。that have time to concern， 那么这个地方你要注意一下 environmental policies， 其实这里的话用 concern 倒不是说完全不行，只是说establish 在这里更合适一些，而且 concern 在这里已经被用掉了，好吧。好，那么我们最后呢就包括这个地方我们最后选的是efficient 啊，可能我觉得这个 practical 在这里算是一个比较大的混淆选项啊，就是well organized and efficient， 就已经管理的很好并且整个的管理已经跑得非常高效了啊，是这样子的一个最后的做法答案啊。好，那么我们最后对一下答案，然后把整个的翻译了解一下啊，有任何的问题呢我们再来讨论好吧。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二道题22513这道题啊， South Fremantle Power Station 啊，就是这个电力站啊，大家花一点点时间来做这道题，然后自行的暂停。好，应该已经做的差不多了啊，然后我们还是老样子，按照之前的一二三步。首先第一步呢，你要把全部的文章都要浏览一遍，然后呢浏览到有空的地方的时候去分析它有可能的词性，以及呢再根据这个句子的意思和你最后把这个可能的单词
划分出来的，进行一个结合，最后判断它是哪个正确答案啊。他说 The ruins of the South Fremantle Power Station have stood empty since 1985. 那他想表达的意思，这个地方我们看一下 The ruins of something啊，这里是它的主语啊，就是它的一个废墟啊，这样的意思，就这个地方肯定已经是废掉了。Have stood empty 啊，就是空置的一个状态 ，stand empty 啊。那么have stood 是表示一个完成时态，就已经啊是空置的一个状态了。1985年 ，home only to， 那么注意一下这个表达。Home only to 就是作为谁谁谁居住的地方，就是对于谁来说是家啊，这样的一个表达。那它其实还是不是那么的常见啊。好，那么 urban explorers 啊，这是一种我觉得是比较城市探险者啊，就是怎么说呢，是一种比较文绉绉的表达。那基本上就是那些backpackers 啊，大家可以理解为就是那种背包客吧啊，就是他喜欢到处逛荡啊，旅游的人啊等等的。但是你想，一般来说我们旅游都会住酒店的啊，所以这种 urban explorers and streets 什么啊，那基本上就是一些流浪汉啦等等这样的人啦。所以你这里要选的这个单词，首先它是一个名词，而且它还得表达一类人。所以大家又想一想，我们就是前面讲的这个派生构词法里面，哪一些词根词缀是表达人的呢？是不是 ER 这个很典型，是的。那 streets 什么是人呢、啊、那么所以在这里呢，你要去找一下这样的单词啊。那我们在考场上的时候也是带有这样的一个心态，所以这个你基本不用考虑，肯定是 artists 对吧，肯定是 artists， street artists 就是我们说的啊，就是街头艺术家，就是那些大家肯定在国外生活过的，你肯定知道，就是有那些人他拿着那种喷的东西到处去喷，或者是到处去画啊，就是画那种涂鸦的。那么他们有的时候可能也居无定所的啊，会住在这个power station 这样。好，所以这个我觉得比较简单，就直接带过了，好不好？Opened， 并且我在这里还要写一下是个人，对吧？好 ，Opened in 1951， 那它是1951年开设的这个电力站。The power station was once a pillar of progress。来注意一下这个表达呢，叫做因为 pillar 本身大家应该要知道这个单词啊。是指柱子的意思。Pillar of progress 就是在一个过程当中的一个柱子。那我们把它说就是中流砥柱这个意思，就是你在建设这个事情当中一个标志性的一个，就说白了它非常重要啊。Once a very important thing， 这样理解就可以了啊。好 ，for the expanding energy 什么 of Perth，expanding energy 什么 of Perth。好，所以 expanding 已经在这里表达了一个动名词的词组了，后面已经跟了一个 energy， 所以这里肯定也是一个名词啊。Expanding energy 什么，而且它应该是跟 energy 本身组成了一个名词词组啊。好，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有哪些单词是可以作为名词的呢啊，这个我们已经排除掉了嘛，对不对？然后你最后剩下来的就是 energy demands， energy morals 啊， energy asset，energy money。 好，所以在这里呢，从意思上来讲，我们肯定会选择 demands 啊。那你去 expand 扩展扩张能源需求啊，说白了就是它可能是用来扩张对于能源需求，就是它要能够再增加一个负荷啊。如果能源再一次增加的话，这个电站应该是比较重要的啊，因为它可以发很多的电，这个意思。好，来 ，Here it stood proud and strong for 34 years， 就是它坚强的在那边矗立了34年 ，supplying energy to its surrounding metropolis， 啊 ，metropolis 就是它还给它周围的这种城镇也在供电 ，until 1985年 ，OK，when it was deemed to no 被认为被视作 no longer be worth 的什么，那么基本上 worth 的什么呢，在这里。因为这个东西要放弃了，所以它第一个肯定大家考虑到的是一个经济原因，所以在这里是一个蛮常见的，如果你会的话非常非常常见 worth something 啊，它肯定是名词了，值得什么，比如说值得你的 worth the time 啊， worth the labor 就是值得人力吗，值得劳力吗，值得钱吗，是这样的啊。好，所以它肯定被认为就是没有经济价值了，所以就停用了，这样的意思啊。这道题整体呢，我觉得还是一个比较简单的啊。我们最后的答案在这里啊，有任何的问题呢，我们也可以随时讨论。
好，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第三道题啊，2211这道题 ，early impressionists 啊，早期的印象派啊，印象派。好，大家花一点时间来把这道题做一下。好，应该已经完成的差不多了啊。那这道题呢，其实也并不难，而且句子也比较短，所以其实我真的觉得 reading and fill in the blanks 整体的难度要比下拉菜单要简单很多啊。好，来看一下。我们还是把它分开啊 ，early impressionists the painters 啊，就是早期的印象派画家 were considered 什么？那这个地方其实是一个蛮常见的，就一个句型 were considered 什么？那么在这里呢，我们基本上是用主系表这个句型来解释它啊，所以你这个地方 consider 应该是一个 I consider you 怎么样啊？那么后面是一个补语，就是我认为你是怎么样的？那这个地方应该是个形容词啊，就我认为你是一个什么样子啊？所以比如说 I find you 怎么样，就我觉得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啊啊 in their time because they broke many of the rules 好，注意看这个解释啊 of the picture making 啊 that has been set by earlier 什么，那这句话呢是这样的，我早期的这个印象派的画家被认作是什么样的，在他们的那段时间里面，因为他们打破了很多啊画画的一些规定啊，因为他们打破了很多画画的这些规定 in their time。 嗯，好，你这样去判断好不好？好，那么既然他是打破了规定，那是属于哪一类？你要想象的一个单词应该是属于类似于像离经叛道啊等等这样的一些单词，对不对啊？好，所以你来看，首先这里面有什么 intelligent 啊，是形容词， lazy 肯定就不是了，对吧？因为他都打破规定了，他肯定不是懒的。好， radical 这个也是在派生词法里面，你知道 cal 结尾 al 结尾的也是很常见的一种形容词的那种表达啊。好，所以 intelligent 还是 radical， 那很多同学可能说，老师我不认识 radical 这个单词啊，那么没关系啊，我们先 intelligent， 我们先把它写在这里，哎，我拼对了吗？哎，我拼对了 ，OK。Intelligent 或是 radical， 其实我蛮想说的就是，总有不认识单词的时候，这正常，选错了就选错了，对吧？下次积累一下就会了。好 ，In that time, because they broke many of the rules of the picture making that had been set by earlier， 肯定是前人设置的，这个我们也经常会听这样说到，就是前人设置的东西就是用来打破的嘛，这样一种说法。那哪一个能够表示前人呢？ earlier 肯定是名词了，对不对？而且得是表示人或者是群体的这一类名词。你看 earlier subjects 肯定不对， generations 啊，好，所以这里这个我觉得这个空你不应该错啊，应该是 generations， 而其他的就基本上不太可能了啊。好， they found many of their 什么 in life around them rather than in history 啊，就是这个 day 肯定就是指前面这些印象派作家，早期的印象派作家了，他找到了很多他们的什么在生活当中，并且是贴近他们的生活的啊，而不是 rather than in history 啊。那么他们作画是要找什么东西呢？大家就知道肯定是找作画的对象嘛，包括你要画什么主题，这个跟写作是一样的啊。所以这个地方呢，他 find many of their 肯定是个名词了，那么肯定是作画的内容跟内容有关的啊。那看一下subjects 你的对象啊，你的目标啊，那 source也是有可能的， resource 资源，这个不太画画没有画资源很奇怪。 terms 呢有表示学期，也有表示术语或者是一些语言，这个肯定不太合理啊。好，所以 types meaning of their typesRather than in history, types, 就是大家都知道是指不同的类型，类型跟 history 的表达我觉得也不是特别相关。所以呢，从理解上来讲呢，我觉得 subjects 和 source 啊，这两个会比较合适。Many of their 什么啊，那么其实这里我还有一个小小的点告诉大家，就如果说这个地方 source 啊，它如果不是 sources， 因为它用的是 many， 所以这个地方大概率这个词应该是一个可数名词，所以 subjects 的可能性要更大一些。当然了，这是一些小小的，就是你的语感，还有包括你大量阅读最后会灵光一现，就是帮你确定的一些小点。但是如果说我们英语并没有基础，并没有那么扎实的话，我们还是老老实实的就是通过词性这样去判断然后理解啊。好，也就是说他到底是找到了他们的画画的这种这个来源，
不能叫资源啊 ，resource 是资源，就是来源 ，source 嘛，就是你的来源。而 subjects 呢，是你的对象啊，在生活中找到了你的对象，或者是主题，还是来源，还是在 history 里面。其实我知道大家肯定都已经心里会有一些比较合适的答案了，但我们还是再往后看啊。他说 ，which was then accepted 什么 of the subject matter for paintings accepted 什么 of 什么，所以这里肯定也是名词啊。也就是说，一开始他们在生活当中找到了很多东西。而不是在历史当中去找了，最后呢肯定就是被接受了。 Which was then the accepted 什么 of the subject matter， subject matter 就是关于主题事件啊，主题事件 for paintings 啊，相关这样的一个意思。好，什么的主题相关呢？那么在这里呢，我们最后的答案是source。那么他在生活中还找还是在历史当中找？那么生活和历史这两个单词，我们最后认定它是 the source of subject matter，就是你能够找到你主题的一个来源。那么既然如此呢，我们就把它排除掉，所以这个地方我们应该是选Subjects They found many of their subjects in life around them rather than in history. 就是他们找到这个作画的对象或者是主题啊，是从生活当中找的。比如说大家都知道莫奈画画画花，对吧？画他自己的花园，画那些草垛啊，画这个莲花啊等等，都是生活当中的。而比较早期的这种写实派的，或者是那种就是教堂派的那种画作，他都是画历史人物，而且画宗教人物会比较多一些啊。好，所以 they found many of their subjects in life around them rather than in history。后期呢，就已经变成了一种就是在主流画派里面也能够接受的啊，就是寻找你画画相关主题的一种来源了啊，这样去理解。OK， 好，那么这道题就在这里。那其实这三道题呢都不是特别难，而我们放在第一期呢，更希望的是让大家能够找到一种做题思路。那从这三步来讲的话，你到底是自己会认为在哪一步上总是卡壳，那么我们就在哪一步上去多做准备就可以了，好吗？好，那么我们今天这道题就讲解到这里。